近日，潘玮柏、杨丞琳演唱会现场首次合唱经典对唱歌曲《打呼》。这首由潘玮柏亲自填词并谱曲的歌，创作灵感源于两个人在一起久了会吵架、会烦，一旦不在身边又会想念的纯真友情。而演唱会现场两位密友的互动也让人忍俊不禁。很多的惊喜。那我亲你脸一下吧。你这要亲我脸哦？真的假的？哎呀，怎么好意思？那我也只好回敬一个喽。我不要。哎呦，哎，其实你现在有办法唱歌吗？我现在两个从来没有唱过打呼。那是我的一个心愿之一。那要不要唱？这种分贝我们怎么可能唱？哎，要不要我们唱？就要唱耶！真的，手都在这些友们，给杨丞琳最大的尖叫声。Let's go！ 曾经的何时，我没想过会有这一天，没法安息入眠，被枕边人频频抱怨和上瘾就被嫌，连呼吸都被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，还是问题出自我不是故意？声音那么明显，难道我呼吸平均音量都被高了一点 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限宁静私人空